今天我终于约上他家了。齐藤先生这店开了20年，第一次抢到了位置，虽然是个单人位，但也终于体会到了酸咸平衡拿捏的如此好的店。他家现在在日本全国排名第3，但你其实排名第几也跟我们没什么关系。店里真的很小，位子也很少。你说他是饥饿营销，他说自己是匠人精神。すみません、18時をしたリーです。はい、1名様。第一个菜不是茶碗蒸，也不是生鱼片，它是为了迎合季节的一道鳕鱼白子啊。半生白子的口感是那种滑软，味道是一股非常醇厚的胆固醇味道。脑花或者鸡肾你们应该吃过吧？非常简单的醋酸调味，吞下去之后，嘴巴里还是会有一种奶润丝滑的感觉。第二个菜的煎鱼刺身，它是一种垄断港口的味道。那到底是什么味道呢？煎鱼可以这么肥，吃起来像烟熏的半生鸡肉。没有人吃过这个菜，还不如不说。然后紧接着就是下一碗非常小的蟹肉鱼子拌饭，这个也是塞头家非常出名的一个菜。雪蟹的肉加上鱼子，再配上一定要是热腾腾的米，因为他家的这两种食材味道都特别淡，所以我吃下去我会觉得他是在强调这个米饭的好吃。爆珠拌饭是真的还不错，特别是在日本的高级寿司店里，对米饭的要求真的非常。去吃菜，这个菜是炸过的安康鱼肉，繁殖期的安康鱼有个特点，就它的鱼肉会更加的有嚼劲，且这个时候的脂肪是最丰富的，比较的弹滑，鱼肉的鲜味很浓郁，而且炸过之后吃起来会有一点点回甜的感觉。接下来就进入正题，寿司。第一罐是海苔青花鱼卷，它这一罐其实又肥又润，再加上粗饭的加持，就它每一口的海味都非常的足，第一口就给人很高级的味道，甚至还有点惊喜的感觉。这一罐是蝶鱼，就属于白白嫩嫩的那种，口感略微清淡，但如果你把它嚼碎之后，还真尝到一点点甘甜。接着是小鲫鱼，也是最考验寿司店师傅的一个菜，因为它做得好就会特别的美味，做得不好的话甚至会严重到难以下咽。它作为银生鱼，它的腥味真的很大，但是塞头家的酸咸平衡真的做得非常好，风味很鲜明。接下来是狮鱼，又是一个时令菜，特点就是脂肪含量极其的高，特别是这种肥美的口感和米饭会融合的特别好，它比金枪鱼大腹其实更脆嫩。接着就是我们的金枪鱼3剑客，赤身、中腹和大腹，其实已经没什么说的了，但其实我觉得最好吃的是他们家的赤身，因为口感微酸又有韧劲，就肉质紧实的有点不像是金枪鱼了，肥鱼拌。然后这一罐是鱿鱼油细，它的肉质是比较轻盈爽脆的那种，当你和米饭一起咀嚼之后，它会变得甜甜糯糯，但是我至今还是吃不来鱿鱼跟寿司的搭配。我觉得鱿鱼就应该是发嘞，用来做火锅。我跟你说香菜。接下来是海胆寿司，这一口下去真的很顶，他家的这个口感有点像融化到80%的奶昔，稀软带着一点大自然的鲜甜，像什么东西呢？我不说，绝了，美食博主让观众自己想形容。最后一罐是血子啊，它其实就是鳗鱼的近亲，你也可以说它就是鳗鱼，但它真的不是鳗鱼。最后的甜品是超浓厚鸡蛋布丁。总的来说，他们家的鱼肉还是对得起这个定价的，分量有点偏少，但是如果你来吃，绝对没什么错。我的评价是，如果在冬天能够预定到这家店，就可以过来吃，夏天就算了。而且推荐指数8分。最近中国和日本的流感真的非常的严重，大家一定要注意身体。就这样。古时候的日本人就很喜欢吃寿喜烧，甚至连日本金字塔最顶端的那个男人都亲自来吃过。这什么排面啊？他们家的一片肉5830日元。OK。今天我们去的这家店，就是从1869年开业至今154年没敢关过，这不废话吗？天皇老爷都来吃过的店，我为什么要关啊？所以也管不了那么多了。快上车！这家店位于京都，也是我们在日本的第2个据点。我们又到吃寿喜烧的日子啊！怎么每次到吃寿喜烧的日子我都很开心啊？是不是好店都会配上这么一个悠长的隧道啊？换好鞋子，跟着小姐姐，你就会被领进一个硕大的包间。它这个地方点菜非常传统，用的是那个直连座机，然后最贵的肉是5800一片。点好之后就会上小菜，5个开胃小碟，有牛肉沙拉、土豆沙拉、一小块甜笋、一小块豆腐，最后一个小蛤蜊。吃完这个还有个前菜啊，不过是很好吃的和牛寿司，而且它的这一片很厚很肥，和牛淡淡的奶香一下就会让人开胃。最后是一碗煮的青花鱼饭团，很日本很清淡，可能是为了接下来修正味觉吧。吃完之后，小姐姐马上就会来做寿喜烧，用牛油刷好锅之后，铺上一层白糖，就直接这样下肉，主要是要让和牛的脂肪和糖一起融化，然后再倒入料汁。京都寿喜烧那种独特的鲜甜一下就会冒出来，然后直接把带着热气的肉淹没到蛋液里，这种时候就是最好吃的。他们家的这个一片肉真的太大了。不行，我还要吃饭了。那种焦糖再加上寿喜烧料汁的味道，你很难做到不往嘴巴里面塞米饭，就像拉面必须配上叉烧。剩下了一半，直接一口了吧。和牛裹上无菌蛋液之后，稍微嚼一下，和牛的油脂香就会蔓延在你整个口腔里。如果你觉得腻，可以来一筷子小银鱼盐白菜，味觉修正。然后第2锅因为要下蔬菜，所以下了2片肉，加了菜之后，熬出来的料汁的味道会变得更好。其实今天来京都本来想顺道去把我这个旧手机卖了，结果跑了半天没找到地儿，回收这一块还是国内方便，再转转下个单就能上门收，就跟点外卖一样。大家想在国内卖闲置数码产品，还是得去这种靠谱的平台。我是转转老用户了，他家手机、电脑、平板都能收，几次体验都不错，关键是价格特公道，打钱又快又干脆。听我的，处理闲置数码产品去转转就对了。好了，继续吃菜。第2碗我一般喜欢用和牛卷着葱根吃，而且是那种脆脆的葱根。
我真的很想端着这个盆吃。葱跟那股微微甜的味道，就是给和牛物理提鲜。煮到这个时候的豆腐也很入味了，基本上就是一个筷子轻轻一夹，碎成2半，再蘸上一点蛋液，你甚至都能尝到豆子的香味，像是用面包蘸奶油蘑菇汤。煮到最后的魔芋丝已经变得很软了，它虽然本身不入味儿，魔芋丝也是寿喜烧里面最卷蛋液的。蛋液也很香，吃到一半你还可以换一碗新的蛋液，这种茼蒿里面夹着一点魔芋丝，也有一种脆弹脆弹的感觉。我还专门拿了一片牛肉烤到了最后，它已经是一个焦褐色的状态了，但是它特别的入味，所以要多裹一点蛋液。这一片130克，以下肚再加2口米饭就是至高的满足。京都的寿喜烧就是缓缓的用牛肉的香气慢慢塞满你的胃，最后再来一个甜品，非常的爽。而且推荐指数9.5分，卡维尔。今天这家烧鸟店也太奢侈了。当你的人生感到迷茫，不知道该吃什么的时候，就来吃烧鸟吧。我请你。又到吃烧鸟的日子。有些时候我也会想，我在日本吃过的鸡，是不是已经可以绕地球一圈了？好多废话。今天是一家稍微有点逼格的店，可能是因为它的银座都是一些买不起的店。すみません。18時予約した量です。ちょっと遅くなってこう。第一个小菜是一碗反复强调从京都送过来的鸡炖的拉面。鸡汤面果然是拉面的最终形态。其实很多烧鸟店的第一个小菜都是鸡汤，然后上了一整份泡菜拼盘，这个可以跳过。第一串是外鸡腿肉，可以挤柠檬，但是它会盖住炭火的味道。不过今天就是想吃清淡一点，所以我全挤了。他们家给盐给的特别足。哇，第二盘就是香菇，炭烤香菇特别的多汁，香菇里面渗出来的水都是鸡汤味。我真的很喜欢灌汤鸡心那种很绵软也很有嚼劲的感觉，再配上那个超浓的汤水，像是热恋时候的那种推拉感，还是恰到好处那种。灌汤鸡腿菇的那个口感，烧鸟店里面唯一一个可以无限免费加的东西。你吃腻了，一定要来一口这个，就瞬间给你动力小子扎一针。接下来是他们家比较高级的一盘半熟鸡胸肉配海胆，这个搭配比较像富家千金和穷小子的爱情，看上去好像很不搭，但是在一起又很和谐。好甜啊，海胆。然后这个是我们点的套餐里面独有的一个菜，黑提灯。他们家这个黑松露烧起来跟不要钱一样，不像那些餐厅扑面而来的汽油味，就它像晾了一碗汽油在你面前。而且他家这个蛋液特别的浓厚，卵巢部分的肉也很多，又有一点北极被煸的感觉。我觉得这一串算是比较好的提灯，黑松露拌蛋黄，巧克力坚果的感觉。然后是一个明串血干，它里面是半流动的干，那个胆固醇的味道很让人兴奋，像吃到了很滑嫩的鸭血，上面撒了一点特制的山椒，刚好把腻味压住。这是鸡身上的海胆，超级好的蔬菜，能活到多少岁我也不知道。接着是京葱鸡腿肉，就是葱大根加鸡的内腿肉，你一起嚼的时候就能尝到甜甜的葱油和鸡油混合在一起的味道，它是一种蚝油的味道。然后是蛋黄拌手雷，它肉的里面加了紫姜末，还有藕粒跟紫苏叶，那个冲鼻的香气刚好会被蛋液压住，很想刨一口米饭确认一下。它这个像我爸爸捏的那个丸子。然后是鸡翅，我一直觉得鸡翅的日语很好听 ，tebasaki。哦 ，hasaki， 用我的门牙去破皮的那个快感特别上头，那种外脆里嫩的层次感会清晰的传到你的牙龈上。它外面的皮好焦啊。然后是热量炸弹鸡屁股，在国内好像大家都不喜欢这个，它的日语叫崩鸡粒，非常的可爱，嚼开之后像是空口喝鸡油。它那个脂肪是一整个固体的那个状态。他家的鸡皮是那种软软油油的鸡皮，像是在嚼炖得很软的牛蹄筋。鸡皮和鸡屁股不一样，鸡皮的脂肪嚼不开。这一串是鸡脖子肉，曾经的最爱，脂肪其实挂了很多，但是吃起来还是脆弹脆弹的。然后做的主食是一碗黄金亲子冬，上面也淋了一次蛋液，还有给你配了一个蛋黄。你一勺一定要咬上那个滑嫩的鸡肉，加蛋液加鸡蛋，还有一些带着酱汁的米饭。半夜来上这一碗真的特别的幸福。然后他们家还有一个非常厉害的特点，就那个甜品特别的好吃，而且免费追加，像是我老家卖的那种黄豆粉红糖糍粑，特别的劲。今天说了好多个特别，还有这家店的大酱真的很好笑，他会一直喂你吃饱了没，走的时候还不忘送你2个烤饭团。阿吉推荐指数9分，卡维尔马肉，这个不是只有战争年代才会吃的东西吗？而且作为中国人，我一直都觉得马肉离我很遥远，像是几百年前的饮食文化。但是在日本，真的有几百年前的马肉店还开着呢。哦，总会有人说，人一旦吃过马肉之后，他就会优先选择马肉，有这么夸张吗？所以我就搜到了这家店，在日本我能够找到的最老的马肉店，1905年开业，那个房子就一直在那儿。すみません、ご飯2つお願いします。那不得去看一下？他已经开业120多年了，然后一直没关过。真的有那么多人吃马肉吗？すみません、15時予約した量です。这家店在吉原，继父太郎的妹妹当年就在这儿打工，菜单就是墙上这些了，只卖马肉。你要是吃不惯，还没别的吃。反正也没吃过，我把他们家这个全部点了一遍。好了，今天废话太多了。第一个菜就是非常重磅的生马肉，这个是生拌马肉，把鹌鹑的蛋液裹匀就可以吃了。但它这个有照烧的调味，我还没尝出马肉的味道就吞了。马肉刺身的味道就很清晰，入口是非常清爽淡雅的感觉，蘸不蘸酱油都可以。然后嚼起来有点像鸡肉，有一点点接近鸡的鸡脖子。接着是煮的马蹄筋，我本来以为马肉是那种狂往外放的味道，但它越嚼越清甜。那我们还是加一点6婆吧。
对了，我也450多万的关注了，这次给大家一点惊喜，我特意跟官方申请拿出了1000台正品苹果13手机，都是全新带发票，还支持国行正品全国联保。不过呢，颜色随机，数量有限，刷到就是缘分。为了公平起见，我在拼多多建了一个专属链接，在评论区置顶了，想要的可以赶紧去抢。好了，继续吃菜，这是马腿肉配海胆，有点像校霸和语文课代表谈恋爱，你以为是威逼利诱，但实际上两情相悦。我的意思就是这两个味道很配。然后是马肉牛排，煎马肉也是一种非常常见的吃法，马肉纤维里面的脂肪很少，完全不像和牛，然后它也会自带一股淡淡的坚果味道，也不知道它用的是肉马还是野马。然后就是我们今天的重头戏马肉寿喜烧，然后这一盘肉是2人份，22000日元。第一盘是纯纯的马肉脂肪，也是我觉得马身上最好吃的地方，吃起来像是轻盈版的鹅肝，肥油虽然会挂在你的舌根，但是你并不会觉得很腻。接着就可以开始下马的里脊肉，切记要注意一点，就是马肉千万不要煮太久。就这么一小的一盘，不是马肉有这么贵吗？肉还有一点点饭粉就可以捞上来，我觉得裹一点蛋液会更嫩。好吃，6、7成熟的马肉就像肉棉花，牙齿一下就它就断开。马肉丸子也很好吃，它里面和的居然是黑芝麻，沙沙的口感。之后就是豆腐跟摩斯，还有一些假肉，这些就跟普通的寿喜烧没什么区别。然后我们还有一盘炸马肉，看着很像锅包肉，但其实吃起来也很像。但就是它的里面可能会比锅包肉更软，说白了马肉就是更嫩，比起猪肉来说更好嚼开。然后我发现店里到了晚上就特别的有氛围，不愧是在吉原的店，有一种梦回昭和的感觉。总的来说马肉还是很好吃的，开了120多年的店还是有它的道理，但就是很贵。阿基推荐指数7分，卡维尔。鳗鱼料理作为日本最珍贵的料理之一，如果不在本地吃上正宗的一顿，你可能还真不知道这么小一条鱼还可以吃到这么多东西啊！什么？最近不知道是不是狂飙看多了，就是看着我总想吃鱼。又到了吃鳗鱼的日子啊！怎么感觉我每年来京都的次数比我吃鸡的次数还多？再加上看了失之愈合的新剧，真好看。嘿嘿，果然京都的餐厅都有一个特点，就是非常的难找。我们现在在2堵墙的中间，但问题是这一店它还开了这么多年。加康大的有那个新闻。你们知道在日本吃一顿鳗鱼可以吃到多少东西吗？算了，我们直接开始看今天的前菜。这个缠在一起的就是鳗鱼骨，我特别的喜欢，就是不能打包卖。嚼碎之后的味道特别像鱼皮油渣，嚼鳗鱼骨头是最香的。然后是照烧口味的烤鳗鱼干，那个照烧酱蘸也压制不住鳗鱼干的那个茶的味道。肚子上面的肉很细腻，口感比较像芋泥。这个是凉拌黄瓜鳗，它吃起来像是经历过很多感情之后的清心寡欲啊。然后开始今天的正菜，鳗鱼料理里面一般都会有的鳗鱼蒸蛋，它居然用的不是日式茶杯，而成都盖碗茶的那个碗，好实在啊！大家一入口那个鳗鱼的鲜味就会灌到你的鼻子里面，你要仔细嚼了之后才能吃到鸡蛋的味道。这个真的是非常适合鳗鱼的一道菜，味觉修正水。修正一下，因为我们下一盘菜是清淡的鲤鱼，这个菜叫鲤鱼小子啊。为什么鳗鱼料理里面要吃鲤鱼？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是有什么典故吧。鲤鱼的肉吃起来非常像很脆的甜雕。接下来的画面可能会非常的引人不适，就是大家会在你的面前片鱼，这个也是正宗鳗鱼店里面的一个表演活动。我都不知道我对上焦了没。你看，接着大家会趁着肉最嫩的时候做成天妇罗，为了保证最好的口感，这个白色像玉米笋的是鳗鱼籽，口感非常的奇怪，像是不会跳的跳跳糖，好神奇的口感。蔬菜之王青椒，刚端上来的时候还在冒泡。鳗鱼本身就不多的油水，它全部保留在了里面。鳗鱼天妇罗真的是人间美味之一，我觉得。现片的鳗鱼肉会有一种淡淡的奶香味，咬下去那种酥脆的声音，很像是拿破仑一刀切下去的感觉。他们家把肉里面的汁水都锁得特别的好，很讲究。然后我们点的是他们家最好的鳗鱼饭，土锅鳗鱼饭，主要是因为它能吃到锅巴。我跟你们说超香，开盖的一瞬间，当你看到那个油脂的反光，你就会无法控制分泌唾液。它和关东的鳗鱼盒饭非常的不一样，吃法的话分为3个步骤，所以也叫鳗鱼3吃。它这个锅巴太巴了，我操！鳗鱼的料汁不是纯纯的照烧，有一点像红烧肉盖饭的那个味道，特别的下饭。把鳗鱼和锅巴叠在一起，在嘴里嚼碎之后，你就会知道。山珍海味，我觉得其实指的就是这个了。第2碗的吃法很简单，就是在第1碗上面加一些山椒和芥末，它更像一个风味料理。第3碗的吃法是我最喜欢的，就是鳗鱼茶泡饭，它的感觉像是我在四川第一次吃鸡汤饭。他们那个锅巴都泡软了，就是那个饭你都不用怎么嚼，它就滑进你的胃里了，而且茶香正好中和了鳗鱼的油腻。冬天特别适合吃这个，感觉又可以活到150了。最后的甜品是一个黄豆大福，非常的京都。所以你们觉得关西风的鳗鱼怎么样？阿基推荐指数9.5分，真好吃，可以带朋友来。弄 Tele Plus 我终于给我等到了，听着莫扎特音乐长大的和牛，我一直以为只有在电影里面才会有这种设定，没想到被今天的店装到了。又到了吃和牛的日子，它是一家位于东京六本木的超高级烤肉店。今天我们去的这家店非常的拽。六本木是个什么地方？其实就是Lychee People 们玩乐的地方。所以这条街上的店都有个特点，就是特别装。我也是来了这家店才知道，居然还有和牛店只吃母牛，这有啥子怪癖？我们还要下一个旋转楼梯才能进店，是上班打卡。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吃的牛肉。先来给你展示一下，旁边还会附上它的血统证书，每个牛宝宝还有名字。店员也反复强调说，他们是听着莫扎特的音乐，在没有压力的环境下长大的，所以对牛弹琴到底有没有用？他居然让我给了100多块钱点了个前菜。
菜。要是不好吃，我就把它骂死。第一个牛尾汤，先来漱漱口。感觉声音口闷，汤还是比较鲜，但是它里面甚至没有给一坨肉。然后是无法逃离的生肉环节，可能确实是因为肉比较好，它那个脂肪吃起来会有一种果糖的甜味。第二坨是用蒜香烤肉酱拌的生肉，有点像韩式烤肉那个味儿啊。100块钱的前菜，感觉还是可以。让我们来尝一下拥有血统树的和牛是什么样子。这个肉刚刚放在烤盘上的时候，烤之前就能看到那个雪花分布的很均匀，上了烤盘那个网格印在肉上，显得更诱人了。关键它还只是一个舌头，但它的那个绵软程度又很像土豆烧牛腩，好爬哦，像备注的那种口感。接下来是招牌菜，牛的舌尖肉包葱丝。我一直觉得它比起舌根肉，口感更像那种嚼了10000次的口香糖，已经是脆弹的感觉了。还是舌尖肉有韧劲。牛舌包绿洋葱，它吃起来像一个灌汤小笼包，咬开舌头之后里面还会流汁，那个味道特别像牛肉洋葱饺子。但其实你只用舌尖肉夹的葱丝也很好吃。又到了我们快乐的长寿 time 沙拉达，跳过。接着是我最喜欢的横膈膜肉，它真的太漂亮了。其实你根本就不用咀嚼，就能尝到肉里面那个甜润鲜美的汁水，像喝牛奶。这个一片是牛腹肉，因为它那个脂肪更多，所以看起来比较透明。来吧，透明小和牛，吃起来比较接近蒜香肥牛，但是蒜香味很淡。那个淡淡的蒜香更好能体现出那个牛肉的奶香哎。然后像这种比较好一点的和牛烤肉店，都会给你准备一盘仅仅一盘的寿喜烧，但是没有配饭，碗里面是料汁和一个整整的蛋黄。因为这个菜只有一片肉，所以最好裹实了再吃。那个奶香和寿喜烧的汤汁太配了，一滴汁水都不能逃走，奶甜加上清甜，像是北海道奶油果冻慕斯的感觉。牛肩肉吃起来就是很健康的味道，没什么雪花，所以吃起来不腻。这一块没什么脂肪，但是肩上的肉纤维感又很细腻，它像是天时地利人和的爱情啊。接下来是和牛三明治，我们其实已经吃过很多次了。找到你了，面吧。但它今天这个面包是用牛油烤过的，想给你们听一下咬脆牛排的声音。而且里面那个肉比面包还厚，一整块里脊肉，里面刷了一点巧克力味道的甜酱，这是超高热量带来的快乐。然后服务员会就着锅里的牛油，再给你涮一片牛腿肉铺在饭上，它就是一个17家牛肉盖饭的和牛版。我也不知道这一碗可以在17家吃多少碗。最后的甜品选择了我们的安仁豆腐，吃起来很像是那种希腊厚酸奶，整个 course 下来很满足，价格也很感人。阿基推荐指数8.5分。好哟！我操！今天我们去的这家店是我来日本之后去过最贵的烧鸟店。我这个特别的多，我感觉那个蛋液会从我的鼻腔里面冒出来。烧鸟这种平民美食都可以卖到这么贵，凭什么呀？又到吃烧鸟的日子啊！今天我们去了一家店，它非常的装。今天我们就抱着批判的眼光来看一下，1星2星。他们家也是世界上唯一一家使用无菌鸡的烧鸟店。他说的我不信，无菌蛋我倒是听说过，无菌鸡就有一点过分了吧？他现在门口站了10个人不让进。哇，一个馍，为什么不让我进啊？店里这个昏暗的灯光，感觉非常适合进行什么秘密交易。第一个小菜，我叫它无语，然后是一碗只有一个的经典时尚鸡肉小抄手，它里面是那种淡淡的奶香鸡肉汤。第一个菜就是他们家的招牌小板鸡，就是那个非常装无菌鸡，还是刺身。鸡肉刺身，真的很久没吃到这个东西了。它这个鸡肉吃在嘴里会觉得特别清新，有一种网状的质感，食感是又厚又滑又嫩那种纯生的鸡肉味。下个菜叫鸡元宝，我自己取的，生鸡肉末加提灯，再配上一颗小嫩葱。你可以直接用海苔把它卷着吃，但也可以像我这样把它戳破，但是没什么意义，就是爱玩。接下来是我们的第一串，非常的好看。像是米其林级别的烧鸟啊，但他们家就是啊，呵呵，他们家串的设计都很高级，一坨鸡胸肉加一个大葱，咬下去的第一感觉是这个皮特别的薄，但是当你咬破那层烧烤味的乐事薯片之后，你能够清楚的感受到那个温柔肥美的鸡腿肉会轻轻的裹住你的牙齿，再从里面喷出炭火的香气。这家店好像还可以，果然冬天还是撸串和在家打游戏比较爽，所以我联合官方给粉丝准备了惊喜大礼包，1000台全新正品的 iPhone 13和100台任天堂 Switch 游戏机，不仅拍美食画质清晰，还能和好友玩游戏。这个冬天不要太爽，这些东西我都放在评论区的置顶链接了，赶紧拼手速点一点，链接还在，就是还有名额，快试试吧。好了，我们继续吃菜，接着上了一碗鸡蛋羹，它里面还塞了一块低温调理的鸡肝，就它里面那个芝士还是黄油的味道特别浓，它不像鸡蛋羹的，它是那种黄油慕斯。今天的活到150是一个爱你的形状，非常的爱不起。接着是半熟鸡胸肉，他们家把鸡胸肉烤出了吐司面包的感觉，半熟，其实拼的就是一个滑嫩的程度，我感觉它就是嚼起来一点不费牙齿。这个菜其实还挺高级的，鸡肝吐司，它是把鸡肝磨成酱之后做成糕，吃起来就是又咸又香的鸡肝面包，然后是一个烤土豆啊，大酱说这个土豆培育了15个月啊，这个从科学层面上来讲是可以成立的吗？甜的呀。接下来这个菜好像我们四川的烤豆腐皮呀，但它用的是蓝纹芝士和蜂蜜，确实有点难闻，就是烤豆腐皮界里面的榴莲，然后是一串烤鹌鹑蛋，里面的流心是温热的，有没有人跟我一样好奇？什么鹌鹑的蛋会这么大？然后是一道鸡腿肉拌萝卜泥的菜，它这块肉中间吃起来像果冻，外面那一层吃起来像鱼肉，它加那种调味过的芥末，又麻又爽，这个是真好吃，好高级的味道。下一盘菜有点奇怪，它是鸡的脊椎后面的肉，怎么吃起来有点像北京的炙子烤肉，那个肉像刮的浆一样的嫩。它是一坨很复杂的肉，胆固醇味道巨浓。下面的这个菜大家肯定都比我熟悉，一个提灯上面4盏灯，以前我们咬破一个提灯爆珠4件，现在我们一次咬破4个提灯，那个蛋液会从哪儿喷出来呢？我感觉那个蛋液会从我的鼻腔里面冒出来。吃完之后没有等待的时间，直接上了一个手榴弹，大家把它捏得很紧，这样也锁死了里面的
的油水，然后是鸡皮，最外圈烤得特别的干，但是里面的胶原蛋白还是保留得很完美，越嚼越有油的味道，鸡油口香糖。然后接下来是我最爱的鸡心，里面那个油水顺着我的大拇指流到了我的袖子里面，非常好。最后一串是我们的血干，我一般会叫它肉棉花或者荤棉花，因为它里面那个姜质真的很柔软。最后的主食是一碗蚕豆饭和一碗鸡汤酱油拉面，怎么主食还有2份？甜品就是小块黄油冰淇淋，这家店吃下来特别的满足。它不像传统的烧鸟店，它像烧鸟怀石，不管是香气、火候还是鸡的质感，我觉得都很好，就是这个价格。阿基推荐指数9.5分，真好吃。寿喜烧又叫厨烧，它作为最具代表性的日本传统美食之一，来了日本之后应该怎么选店？其实你可以像我一样，盲选这一家就对了。它也是目前日本寿喜烧界的天花板。我就很想知道，开了138年的店，为什么还能开？今天的东京下起了小雨，就像输了竞技赛的我，早上起来好好刷牙。又到了吃寿喜烧的日子啊！金办这家店不仅特别老，而且日式服务做得巨好，这可能也是它贵的原因。すみません、6です。30度。哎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整个过程会有很多姐姐服侍你，所以第一次来也不用紧张。我们预定的是他们家最好的极上和牛，一盘肉32000元32000就这么多，以及一堆摆盘很好看的小菜。第一盘叫做小西物，主要是一些凉菜，这个炭烤血子很好吃，又上了一小盘刺身，老3样，鲷鱼、金枪鱼和章鱼，生鱼片也是传统日料里的一个必要环节。吃完这些，阿姨就会开始准备寿喜烧了。关东的寿喜烧做法很简单，就是在热锅里面倒入寿喜烧料，关西的话还会在盘子里面刷一层糖。现在空气里都弥漫着汤汁的甜味，它那个肉展开有这么长，你会看着这个肉慢慢冒泡鼓起来，然后从粉色慢慢变成棕色，等到肉只剩一点粉色的时候，就会放到蛋液里给你端过来。第一盘原汁原味，只有鸡蛋跟牛肉，我已经吞了无数次口水了。因为它那个肉的雪花，所以这个肉吸起来特别顺滑，再裹满鸡蛋液，你就算没有牙也可以吃得很开心啊！怎么可能？我们还是要爱护好自己的牙齿的。我现在早上用的就是 Usmile 电动牙刷，很多人不明白为什么要用电动的，是因为它的清洁能力是普通牙刷的2倍。我之前戴牙套的时候更难清洗，牙齿上面如果还有沙沙的感觉，就是没有刷干净，而且在哪儿看牙都很贵，所以就换了这个。它配置了真声波马达，1分钟震动38000次，有效去除95%以上的牙菌斑，而且它现在也是电动牙刷行业销量排名第1。想要爱护好牙齿，可以点开评论区，价格其实比你想的更低。好了，继续吃饭。第2片肉按照惯例会加一些蔬菜和最重要的魔芋丝，它就像蚂蚁上树里面的粉条。这一筷子挂满了料汁和油水，你甚至可以再卷一点葱或者牛肉，吞下去之前再送口饭进嘴，直接暴击。米饭跟肉一起嚼才香嘛。第3片肉就会在锅里下一些清新的蔬菜，像是茼蒿和萝卜。谁煮火锅不加茼蒿啊？阿姨又帮我们盛好了新的一碗。但这次我们先尝一下豆腐，这种豆腐一般是烤过的，也是特别能吸水。豆腐好嫩。豆腐背后因为切了2刀，所以特别入味儿。然后是茼蒿。在吃完所有的肉之后，还会有一个寿喜锅盖饭，感觉吃起来很快，也很满足。阿吉推荐指数9分，嘎味儿太撑了。回家之后也不要忘了刷牙哦。我今天终于领会到了北海道海鲜的魅力。都说北海道的海鲜在全球都很出名，但是为什么呢？真正在这儿吃了之后才知道，师傅的技艺和食材的好坏原来这么重要。这也是2023年的第1家满分店铺，非常开心。那就一起出发去北海道吧。我们坐的是新干线，走日本的海底隧道过去，坐了6个小时，打了11把排位，赢了1把啊！到了已经晚上10点，第2天早上起来非常有精神。哇，北海道居然一点都不冷。打车直接去店里，门口长这样式儿，感觉随时会有雪女出现。那希望是 SP 雪女，怎么废話讲那么多？そうですね。予約した量です。12時半で。はい。啊，这是今天的大酱，还有点帅。店里安静的恐怖。不能说话。点的是他家的omakase course，第一个菜海苔拌的金枪鱼肉末，下面是海贝酱油或者紫姜末和葱一块吃，黏糊但是鲜甜。我们还有山药。接着是日本队的代表果冻生白子，它其实看起来像老花，但是吃起来更像鸡肾。它这一口下去，满满的流动的蛋白质，胆固醇式的奶香，让人不禁觉得这部比生蚝更补，好像只有新鲜的白子才会有那个奶味儿。接着是老朋友刺身小拼盘，所以回到北海道的海鲜为什么那么好吃？查了一下很简单，因为北海道是一个被3大海洋围绕的地区，所以这里的海水特别冷，因此鱼的脂肪就比较高，那么肥鱼就很香，跟和牛卖的贵是一个道理。先来一块刺身，对于口感的最高评价，粉加多了的龟苓膏，白雕一般是蘸咖喱盐，需要激发一下它的鲜味儿。粉雕就裹着紫苏花吃就可以了，它这个肉居然是脆的，有点像凉拌鱼皮那个口感。接着是活章鱼拌鱼干，拌着姜末和洋葱一块吃，你就当是在吸四川凉粉。然后是芝士海螺肉，它里面装的全是奶奶的螺肉汤，是那种油香油香的汤底。接着是海鲜蒸蛋，怎么还没上寿司啊？不过你不要看这一碗很小，里面塞了虾仁、鲍鱼、蟹腿、鱼子和干贝，就像是一碗海鲜版的佛跳墙。但是小心烫嘴。再来一块鲷鱼西京烧，说白一点就是甜口的烤鱼，筷子轻轻一夹就碎开，像极了爱情。
接下来这个好像还挺厉害，蟹腿芝士泥混合物，可以看到满满的蟹腿鲜味，是种很温柔的蟹肉味。吃完这个亲一下口，终于到寿司了，我真的好饿啊！第一块甜鲷，好漂亮的淡粉色，用肉身蘸一点咖喱盐，米饭和盐都是用来激发鲷鱼本身的味道，直接香到脱粒。一般在这种店，到了寿司环节，上菜都会变得很快，上一块刚吞下去，第二块就来了。金枪鱼背身，上面切了很多刀，是为了锁住酱油，下面的米饭只有一丁点，甚至看不到。这个是北海道特产的甜虾，纯生，为了还原最好吃的甜味儿，中间是一溜芥末，我特别喜欢这个，是一种黏糯的鲜甜，然后是鱼子菌腱，我其实有点吃不来。QQ 爆珠，下一个贝柱寿司，拿着像坨胶泥，它这个肉真的很厚，嚼开之后那股甜味就会扩散出来。竹夹鱼寿司又叫阿基寿司，改刀改得很漂亮，上面是姜末和小嫩葱，还刷了一点臭橙醋，上了一碗味增汤，喝一口继续。粉色的这个是湿鱼，它的油脂很丰富，入口就是软糯回甘，我建议什么都不蘸。最后一块一般是最高级的黄金海胆，看这个成色就知道，成块的海胆没有塌掉，没有化开。都不舍得吞。一般吃寿司的最后会有个厚蛋烧和一个撑饱的寿司，这两个下肚，你就会获得至高的满足感。最后的甜点是芥末冰淇淋，就是冲鼻辣辣的口感。这家店总体来说都特别的好，而且这个价格也是他拿满分的一个原因，可以带上自己喜欢的人一起过来吃。阿杰推荐指数10分，搞样。我吃了3片它那个大肉，我现在就是一个非常的后悔。自从我来了日本，就吃了非常多的便当，但是从来没有吃到过像今天这样的。什么呀？肘子肉，太硬了。今天在油馆看了家特别劲的店，据说它是一家专门为大胃王设计的便当店，店长甚至还开启了一个挑战，如果你能顺利吃下这个2间的便当，就可以迎娶他的女儿。啊，怎么可能？这家店现在在油馆上面也特别的火，不仅是因为它量大，其实主要是因为它便宜，有多便宜，待会儿对比一下你们就知道了。今天我们来的地方是龟户，今天我们还特意找了个大胃王，明华，注意看，他今天特地穿了一件宽松的衣服，看来他并不打算保留任何实力。我以前在学校门口点了半斤面，被同学笑了1学期。这个就是他们家的店面，非常的朴素，门口的横幅就写着寻求挑战1公斤便当的人。店里的便当也非常直接，想吃什么都可以直接拿起来看。我发现它种类异常的丰富，价格和重量也写得很清楚，有鳗鱼炸鸡厚蛋烧，也有生姜火腿可乐饼，还有这种炸鸡超厚肘子肉，还有这种大阪烧、炸鸡、章鱼小丸子。七龙珠可还行，它甚至还有这种350元的超低价区，折合人民币才19块。这种陨石饭团也很劲。我今天要挑战的就是这个肘子肉。じゃあ2000円でお願いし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真实的1公斤哦，拿在手里像提了一个铅球。为了吃他们家，我已经3天没吃饭了，想看一下我能吃掉多少克，所以还专门准备了一个秤。好大的小区。到家我们先要给便当加热，但是你猜怎么着？嘿嘿，他那个底盘直接被压死，笑死。那个微波炉根本转不动它。但是不管37、21、79、28，废话说太多，我们开始吧。这个总共是5片肘子肉和4坨炸鸡，中间还有一条炸虾，一点咸菜。它这里面的菜都是今天早上用新鲜食材做出来的，所以我们先尝一下鸡块，看是不是真肉。是真肉。它这个炸鸡应该怎么形容？其实没有很多淀粉，但它就是有点像跑了1000米之后的我，软了，比我想象中的更扎实。不能说难吃，就是有点噎人。来，我们便当的重头戏——肘子肉，它真的是很厚的一片，感觉它在扯我的筷子。好日本的味道，特别的照烧。先说感受，好吃，特别的肥，像咸烧白的加厚版，但是它是日式照烧的口味，又咸又甜。当你把它里面的油嚼出来的时候，你就会很想刨饭。但是这种快感也仅限于2片肉之内。当你吃第3片的时候，你会感觉你的整个食道都挂满了猪油，非常独特的体验。换个口味，吃根炸虾，虾肉本身还是嫩的，就是外面的淀粉已经软了。接下来我们直接快放吧。谁能替我把这期视频拍完啊？我们来看一下我们刚才吃了多少，还剩多少。肉的话只剩2片肘子肉和一个虾尾。你吃了300克、200克、270克，你还称了半斤，骗人！好的，我们现在在此宣布挑战1000克便当大失败。再看一下大胃王吃了多少？你才吃了124克哎！所以我们到底在挑战什么呀？无语。当然吃不完的我们还是要打包回去继续吃，不能浪费，家人们。今天的视频非常愉快，阿杰推荐指数7分，嘎巴样。日式烤串，它其实还真有点东西，就跟成都的火锅一样，天天吃就有点腻，一天不吃你就感觉身上有小鸡在爬。东京的我们已经吃的差不多了，又到了吃串的时候。昨天因为那家拉面店闪现到了京都，我们又回到了仙斗厅，上一次吃寿喜烧的地方。其实我每一次来京都都会感叹，这里的氛围感是拉满了的。在这种地方吃饭，你就会觉得好像多收一点钱也可以接受啊！这说什么呀？好装呀！糟了，今天来的这家店也算小有名气，店里人很多，也很有烟火气，有点像深夜食堂热闹版。我好像很久没有坐在过大酱面前了，有点小拘谨。他们家的小菜是用纸包着的，以为是什么稀奇玩意。
玩意儿，但其实是毛豆，就感觉有创意但不是很多。第一个前菜是一个冷的厚蛋烧，配了一坨很厚的萝卜泥，那种冷冷的奶香，有一种像蛋卷冰淇淋的感觉。这种咸甜的东西最开胃。然后是一盘薄切的牛舌尖肉，牛的舌尖肉会特别的嫩，烤得恰到好处的口感弹牙，越嚼越像火锅里的脆毛肚，再加上爽脆的莲菜，典型的日式山椒味，好吃啊！他们家怎么说呢？你吃的速度一般跟不上烤的速度。猪肉卷杏鲍菇，在外围刷了一层甜酱，其实杏鲍菇本身的口感就很像肉，所以吃起来会有一种港式叉烧的感觉。鸡胗是我吃串必点的，我真的对这些下水的串不能拒绝，那种带着炭火香味的嘎吱嘎吱的脆感，别人都是美酒配美人，我是帅哥配烤串，有点普信的感觉。接下来这个像棒棒糖一样的是猪肉卷生菜，我一直觉得创作出这个的一定是个天才。这个我可以整10串，巨健康。油腻的猪肉和清爽的蔬菜，就像我和满岛光有一种般配的感觉。这串比我脸还大的虾属实很让人心动，因为烤得很脆，所以特别好剥。他们家的虾其实比较绵软，不过我还是更喜欢那种现捞起来 Q 弹饱满的虾。猪肉包番茄这个我很喜欢，它其实和提灯有异曲同工之妙。提灯打包的是蛋液，它打包的是番茄汁、油水或者酸甜的汤汁，顺着你的舌头往下流。刚才的烤生菜就是清爽，这个就是温润。下一串烤牛肉，他家的牛肉吃起来就是一个入味，但可惜它是美国牛肉，就是因为它吃起来非常的硬。我真的很爱烤香菇，香菇巨吸汁儿，我觉得它吃起来就是素鲍鱼，表面上刷了一层猪油，更香了。我就在喝水。然后这个是猪肉包红薯，8竿子打不着的一个组合。这个红薯的调味会盖过肉香，我还是想念东北的拔丝地瓜。烤鸡腿肉嘛，只能说不如烧鸟店，它是黑胡椒山椒调味，就是很下酒。哇，猪肉包半熟蛋太好吃了，鸡蛋是提前卤过的，就它虽然是溏心，但是又不会有液体。它中间那坨吃起来特别像慕斯，再加上猪肉，好吃。它这个茄子烤的也很多汁。我发现我判断蔬菜好不好吃，主要是看它水多不多。同样的口感，但却没有香菇好吃。在日本，像这种传统居酒屋里面的串儿啊，都非常的有创意，真的很适合聚餐。但是想吃好吃的烧鸟，还是选择正宗的烧鸟店比较好。好了，阿基推荐指数8分。